起脚，起脚，上身腰这里要往8点方向看，不是这样的啊。腰以上，胸背要立起来的，立起来。我现在是身体在左边，是不是？2个硬腕，1、2。我现在重心是在右脚上，我要往左脚上压。压的时候，我把重心往左脚上一压，我的上身是不是就跟着到了右边啦？1、2、3，你的右臂往8点方向走，抹右边。我现在重心在左脚上，好了，我现在要把重心再移到右脚上，是不是我的身体也跟着上了右脚上啦？然后我留头留身，重心在中间转，我的身体要摆成右边。这里是3个摆动的方向，右左右，你们都没有做出来啊。从正面看，可能背向你们看不到我的前面啊。我这个动作完成，对不对？我做这个提亚腕的时候，留在左边的，然后右左右上步，快转，接着接2个大摆臂。这里这一组动作你们接的特别的不好啊！从正面看就是我们大，然后起脚一个大回臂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。这一组动作里面，它是有快慢之分的，你不能把它跳成均拍啊，然后就上去以后就是又是一慢的3个均拍，然后第4个起脚后退，起脚的是什么？起脚提气，是不是？吐气，提气，立住的大。放拳，推，看我的手是推腕的，单肩、硬肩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过来，2个，先上右脚，1、2、3并步上来，大，退3步。接这个力，蹬，回来，这个是均拍，这2个均拍，一拍一个的，脚下不能乱。刚才有同学做成什么呢？这里没问题，均拍也没有问题，这里怎么做成这呢？怎么脚下没有3步啊？你过来一转过来就是一个大拉臂，均拍，这个时候右手就已经在胸前啦，快，均拍，撤左脚，起，大，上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，马上快转，起脚，2个。左脚往5点方向放，上，偏边找妈妈，提气，吐气，提，双手下，大上步，从这里，1、2、3。这个脚不要拖上去就行，不要并上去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大家跟着一起做了，现在不要
要再看了，后面我往下接新动作了。1起2，我们拉起来的，在梦中的时候，歌词是在梦中已经拉起来了，然后旁1、2、3，就在马步里面，我们都已经这些练习都做过了的做在音外里面都练习过了这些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，我数4拍吧因为其实它只点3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些都是前面做过的一个正运手。左脚往起点开，一个大大的正运手，下半蹲，半蹲可以啦，上1、2，然后内低的低结束了，然后额击，额击也是慢的，额击额击，然后好，这里要快的啦，右左。1、2、3，重复，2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揉3个，然后就碎步走。不，揉3个，4个没有，要有揉4个第一个慢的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大1、2、3，大4，大5、6、7、8，碎步，这些都是你们经常做的了。然后并步，左右手相盖，过来盖住以后，然后起右脚上1，看8点2、3，第4个开始碎步走，走到后面5点方向。上交叉，用你的手腕处，手腕上交叉，下交叉，快的，1、2，两拍，1、2，把手打开，好看一点1、2，从哪里拉开？从肩部拉开，没有完全大臂拉开了，小臂还没有拉开，反掌，外推延伸。再来一个，展小臂，外推，就是你的大臂和小臂分开了以后，拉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你要反掌，再继续延长你的小臂到手指尖。最后一个和左脚回身，拉起来立，多一个小揉臂。立住，思念远方风中的额吉。额吉呢，在蒙语里面是母亲的称谓。那么这个舞蹈我们就全部都教完了。